看他们。哎呀，吃饭就这样，好，吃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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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先吃。Stay. Go. 啊，吃完我们那个带你出去玩啊，去外面。今天天晴。Happy. 去姐姐家。姐姐那里你带什么玩具啊？带哪个？带这个啊？好，走。来。哦，对。还要不要再带一个？再带一个玩具，再去拿一个。再去拿一个。再去拿一个。乌龟。再去拿一个。乌龟再拿，那你再拿一个啊？好，好好好。哎，好。哎呀，他知道是带去的。好好好，吃的呢？吃的我都装好了。啊。待会儿放上来就可以了。哦，哎呦，吃的也带好了。玩啊。我妹都等不耐烦了，呵呵呵的。我们化妆化了2小时。对，哎，头不能伸进去啊！她现在开始学会偷包。来，把行李带上。走。来，今天去你姐家玩。把行李带上。那你爹你妈去浪一下，好吧？姐带你去跑步。走喽！走，小屁股阴扭阴扭的，走。你看它最好玩就是它的小屁股，的腿呀，阴扭。走，知道电梯在哪里，啥都懂。好，坐下来，电梯在这儿。坐，sit，哎，好，坐等电梯啊，啥都懂。这像个小人儿哈，它就像个小人儿。赶紧找张毛又梳一遍，松松的。姐姐特喜欢它长毛。这样让姐姐撸舒服了。送过去给你姐撸一下。配合你姐啊。送撸。啊，给姐姐撸一撸啊。她懂的，她很 gentle 进来。屁屁是蛮乖的，这地上有东西，你不让它吃，它不会去吃，所以你不要把东西放地上。对。它不会在地上吃东西会比较好。习惯。对，它看到地上东西，它不会去抢。但是如果你没告诉他，他一会儿就偷吃了。你跟他讲不能吃地上的东西，他很乖的。走，虎背熊腰的，现在你觉得他？回的，其实都是毛。这样好看。虎背熊腰的 BB。BB，乖啊！他妈再来，哎，乖，哎呦，宝贝，哟，乖，香狗。你为什么？啊，姐姐快下来了，姐姐快来了。你这么着急啊？姐姐都不知道你这么着急想去她家。抱着。哎呀，上个厕所。跟姐姐好好玩啊！待会让姐姐给你拍照啊！拜拜。我还要上去啊？要下去不要放弃。分量很足的。对呀，牛骨汤。哇，beautiful。BB。我们先进去啊。小宝贝，高兴啊！今天姐姐说你去公园走路了，对不对？哦，谁的车响了？来，跳过来，跳到你自己的布布上面来。来，见你的喇布布来。哎呦，哎呦，妈妈都上不来了。走，妈妈今天走了2万步。来，
你来，哎，不坐啊？你要坐前面啊？啊，过来，到妈这来，跟妈抱抱，来看，不来呀？啊，来到妈这来好不好？来，看，哎呀，来，哎，妈妈抱着你，安全一点，好吧？乖，哎呦，小金毛今天表现真好。哎呦，亲妈妈，宝贝，么，宝贝今天乖是不是？想妈妈了没有？想妈妈了没有？哦，看看他还会要我哈，你看，他一会儿又要我给他摸，摸一下，摸，要摸，一直摸着回家啊，底下妈妈自己惹麻烦了，对不对？尾呀，收给妈妈啊，小乖，拱什么？Happy 玩具，儿子，乌龟，Happy 乌龟，怎么办？没事，怎么办？还给他了。走，乌龟，妈给你踢过去。回家了啊，玩具带回来，真乖宝宝。老房子的窗棂，还留在梦里的那个下午。这里的街道，我已走熟了每个转角。爹睡得呼呼的，爷走累了，爷俩都走累了。听到没有？他打呼噜。他今天去Central Park走了好多的路，累到了。这样，你看他。